介入赌王婚姻，每日应酬15男沪上玉女励志的激情过往。拥有天使面孔的女人总会让男人很着迷，如果这样的女人再拥有一副魔鬼身材，那么男人在她面前就会缴械投降，变得欲罢不能。而励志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她是5000年一遇的玉女，也是男人们疯狂争抢的对象。李连杰愿意为她不要名不要利，甚至愿意为她去死，最终李连杰抱得美人归。而在此之前，励志的青春岁月充满着激情和活力。今天就让我们一起盘一下励志的别样年华，处处的血腥味。1961年，励志出生于上海，祖籍广东。他虽然出生在上海，但骨子里却有着南方人的精明。他父母都是文化人，骨子里还流淌着艺术的细胞，两人都毕业于上海戏剧学院，心里都怀揣着一颗做明星的梦想。只可惜两人都有那颗心，却没有大红的命，最终都不过是凡夫俗子罢了。学艺术的都心高气傲，励志母亲不甘于过平庸的生活，嫌弃励志父亲窝囊没本事，为此两人天天吵来吵去的，在励志2岁那年就离婚了。从此励志跟着父亲生活，妈妈远走他乡，不见了踪影。父亲不服气，在励志5岁那年去了香港寻求发展，是要在那里打出一片天来。失去了父爱母爱的励志，只能跟着祖母生活。成长中，励志比同龄人吃了不少苦头，还受尽了周围人的排挤和嘲笑，笑他没爹没娘，笑他穿衣老土。渐渐的，励志养成了强势的性格，谁敢嘲笑老娘，老娘就和他干，干到他求饶为止。8岁那年，励志就做出了一个大胆的举动，他要周游祖国，从上海徒步旅行到西安，再走到广州、江苏，最后到了青岛。祖母年龄大了，也管不了他，只能任由他随风飘扬。后来提起这段过往，励志很自豪地说道，嘴巴甜一点，吃住根本就不是问题。励志的精明令人不得不叹服，小小年纪就具备超强的生存能力。精明的孩子都很聪明，励志回到上海后，不但成绩学得不错，而且他还利用课余时间偷偷地学跳舞。跳舞跳得多了，他的身材也长成了出类拔萃的模样，前凸后翘不说，而且发育也很完美。15、6岁的年龄就已经像一朵成熟的花朵，只等有心人来采摘它。18岁那年，励志已经出落得亭亭玉立了，浑身散发着女人的独特魅力。家里虽然穷，但丝毫没有影响到她的发育，尤其是那2座山峰，更是耸耸挺立，煞是喜人。而就在这年，她失踪的父亲也突然出现在了她的身边，和她一起过来的还有一个陌生的后妈。父亲回来是带他去香港混世界的，他父亲在那里混得还不错。励志很兴奋，他向往香港的生活，临走前的那一夜，他想了很多，情不自禁的就失眠了。1980年，励志跟着父亲来到了繁华的大香港。这一年励志19岁。彼时的励志浑身散发着女人的魅力，一头简短的发型，再加上一身黑白色的花纹连衣裙，励志的美让人着迷，令人窒息。在香港混世界，只要你足够的美，这就够了。没有哪个男人会拒绝你的美丽，香港的各类美人都是这样征服世界的。李嘉欣、邱淑贞、张曼玉、王祖贤、张敏等美人，个个都是最好的例子。励志也想走这一招，只可惜她是个大陆妹，在那里不间断地受到各路诸侯的排斥。为了在香港待下去，励志四处打工挣钱，父亲天天忙，也顾不上她的前途。想要有好的生活，唯有靠自己，励志也深知这一点。为此，他在打工的同时，开始疯狂地恶补英语和粤语。在香港混，这2种语言行不通，简直就是白痴一个。好在励志很聪明，不到半年，他就能用这2种语言交叉与别人交流。见了英国佬就用叽里呱啦的英语，见了香港人就说粤语。这一年，励志参加了香港亚洲电视举办的第2届亚洲小姐竞选，靠着自己完美的身材和一口流利的大陆英语，成功地获得了该年度亚洲小姐冠军。因为表现出色，她又代表香港参加亚太地区选美，结果获得了最佳民族服装奖、最上镜小姐、和平小姐3个大奖。除此之外，她还在总决赛中进入到了前5名，一时间，励志成了香港的大红人，风光无限。随后，励志的表现赢得了香港导演蓝乃才的注意，这哥们师从日本摄影师西本正，回到香港后跟着李翰祥混，与王晶关系也不错。
他和王三日一合计搞了一部恐怖电影玩玩，电影的名字叫《袁振霞与卫斯理》，请了周润发和张曼玉演主角，励志演配角。电影很精彩，里面有很多关于励志的好看的画面，拍摄现场搞得王晶老哥直流汗辣子。因为这是励志的第一部戏，励志拍摄的时候很认真，也很到位。随后王三日就把励志推荐给了刘家良导演。刘导很风流，这老哥自小就跟随父亲刘湛学习洪拳，功夫很不错，尤其是见了美女，这老哥更是能充分发挥他的少林功夫。刘导看到这么美的大美人，自然也不会错过这么好的时机，于是就邀请他拍摄《老虎出更》。拍摄的时候，两人使用了大量的经典动作，或推或拉或上或下，总之各种功夫用到位，尽情地享受了一番。而和他合作的发哥只能站在一边欣赏，也只能欣赏。这是励志和发哥的第二次合作，缘分很美妙，只可惜发哥当年有陈玉莲作伴，励志的美根本就入不了发哥的法眼。两部戏演完后，励志并没有在影视圈激起多大的水花，他的美再一次被埋没了。随后他又放出了大招，彻底征服了一个具有真功夫的侠客。1988年，厉大美人进入到了大导演徐伯林的射程，徐导邀请她和钟楚红一起出演自己的爱情电影《婚外情》。这部电影的男主角是曾志伟，香港有名的花心公子哥，电影中这老哥自然不会错过这么好的尤物。三人曾多次上演双飞，尤其是励志和钟楚红穿着连体三角衣跳舞的那段，更是让很多男人看了流鼻血。那山峰，那美臀，还有那身段，简直堪称人间美味，是男人们最向往的麻辣烫。同年，励志又出演了《群英乱舞》，和当年的流量小生郑少秋搭档，上演了不一样的风情故事。除了励志外，本片还聚集了关之琳、刘嘉玲两大美女，三人围绕着郑老哥共舞，郑老哥很好地享受了一把。剧情有趣，四人的演绎又高超，不得不说，这部电影很烧脑，画面也很刺激。但励志出演完几部电影后依然籍籍无名，看着周围的姐妹们都混出了头，励志似乎有点着急了。1989年，励志迎来了自己的爱情年，这一年他在拍摄《龙在天涯》时结识了同样来自内地的李连杰。两人有着同样的经历，自小就在单亲家庭长大，生活穷苦不说，还处处遭受到白眼。拍摄期间两人就有说不完的话题，李连杰似乎也找到了自己生命中的爱情。励志让他有了爱的冲动，为了励志，这老哥宁愿不要名不要利，甚至可以不要生命。因此他远在美国的美艳娇妻黄秋燕就成了当年最悲惨的女人。之所以悲惨，就是因为李连杰爱上励志的时候，黄秋燕肚子里还怀着李连杰的二胎女儿。一边是老婆和孩子，一边是让自己有着为爱冲动的女人，李连杰犹豫再三，还是选择了抛弃老婆和孩子，投入到了励志的大胸怀抱。以至于后来的港媒给出了很讽刺性的评价，情义千金不敌胸前四两。励志知道李连杰有老婆孩子，但他面对李连杰的追求也不拒绝李连杰，而是给出了一个巧妙的手段，十年之约。所谓的十年之约，也就是在十年后，如果两人彼此之间还有吸引力，那么就选择结婚。李连杰答应了，随后就有了李连杰那段非常残忍的电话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找到了真正的爱，我们离婚吧。黄秋燕在电话那头有点猛，但从李连杰的语气中也听出来他的无情和坚决。黄秋燕想用孩子来试图挽救自己的婚姻，但无奈两个孩子在他面前显得苍白无力。最终黄秋燕抱着一岁大的孩子，领着两岁大女儿回到了北京，和李连杰办理了离婚手续。而黄秋燕为了生活，不得不把孩子们丢弃在北京老家，两个孩子自此也就成了爹不管娘不教的可怜孩子。以至于到后来，李连杰的大女儿感叹自己的人生，既然没人管我们，为什么还要把我们姐妹俩生下来。而对于这一切，励志像是个局外人，一切都和我无关，都是李连杰自愿的。可即使李连杰自愿，为啥在拍戏的时候就一起在榻上共舞了呢？1990年，励志又相继出演了《亮足100分》《红场飞龙》《吉星拱照》《倩女幽魂》《三道道道》《四大家族之龙虎兄弟》等一系列的电影，从而励志的名气也越来越大，在香港影视圈也积攒了很多的人气。人红是非多，励志也不例外。随后各种八卦媒体就开始不同层次的黑他，
排挤他，甚至有些就是造谣。比如有杂志报道他说收入超过300万，每日应酬15男，还有媒体爆料说不为千万元出卖肉体。丽大美女一时间就成了香港媒体的香饽饽，也成了他们的摇钱树，炒得越热，各种报刊杂志卖得就越好。就这样，丽智一边和李连杰谈恋爱，一边成了各大媒体的香饽饽。媒体赚到了钱，丽智赚到了名气，各取所需，丽智也不反对。但她在和李连杰恋爱期间也差点翻车，其中的缘由就是丽智和赌王的一段热舞。1991年，丽智头脑发热，搞了一场亚姐风暴。他把当年的亚姐组织到一起，弄了个慈善晚会，晚会上还请来了赌王和洪深。赌王喜欢美女，也钟爱跳舞，他的四姨太梁安琪就是靠跳舞拿下的。赌王久闻丽智跳舞很棒，于是为了提高点雅兴，就出资30万愿求丽智一支舞蹈。随后丽智就和赌王上演了欢乐舞蹈，之间当晚的丽大美女美丽动人，赌王搂着她久久不愿音乐停下。一曲舞罢，两人的绯闻就开始满天飞舞，丽智甚至被说成是赌王五姨太。绯闻越传越逼真，直接惊动了四姨太梁安琪，搞得她醋意大发，恨得牙痒痒。随后这姐姐就联合二太蓝琼英动用关系对丽大美女下了追杀令，扬言要在香港封杀她。后来赌王得知后，从中化解替丽大美女说好话，这才避免了一场灾难。而李连杰看到后也是醋意大发，于是在和关之琳拍摄黄飞鸿时，两人上演了大量的亲密戏码。丽智知道后打电话给李连杰说，我的那些报道都是假的，我从来没有做过对不起你的事，而你和关老姐的亲热戏却都是真的，我要走了，我回娘家了，再也不回香港了。李连杰听完电话吓坏了，赶紧放下手中的拍摄，追到了机场，经过一番苦苦哀求，这才把丽智给留了下来。从此以后，李连杰为表示自己的忠心，他再也没有接拍亲热的戏码。1992年，丽智在拍完《誓不忘情》后，正式宣告退出了娱乐圈，转身投入到了商圈，开始投资做生意。结果，这么些年靠拍戏赚到的钱全都赔了进去，最后连买内裤的钱也没有了。不仅如此，他还欠了几千万外债。为了替他还债，李连杰只好找到向太陈岚，二话不说就签了3年的卖身契，向太提前给李连杰支付了7200万的片酬，全让丽智拿了去。而苦的就是李连杰了，3年拼命的拍戏，整整拍了8部，也给自己的身体落下了病根。1999年，10年之约到期，两人依然彼此吸引，随后他们就在美国举行了婚礼。不到一年，丽智就为李连杰产下一女，过了几年，他又为李连杰产下一女。至此，李连杰一生生了4个女儿，没有一个是男孩。丽智也从此正式退出了江湖，成为了李连杰背后那个幸福的女人。从此江湖上少了一个风情侠女，多了一个贤惠妻子。关于丽智，你怎么看呢？欢迎留言讨论。